同学们好，西安有一个地方叫下马陵，下马就是从马上下来的意思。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呢？是因为一位儒家知识分子的墓在这里。古代时，政府官员路过这里，都会从骑着的马上下来步行，表达对墓主人的尊敬。这个地名反映了儒家思想曾经在中国具有的崇高地位。今天我们来了解一下早期的儒家思想，孔子的思想。孔子生活在差不多2500年以前，他把建立一个和谐社会当作自己的理想。怎么去实现呢？与那些把希望寄托于彼岸世界的宗教领袖们不同，孔子不看重神的力量，而是重视人自身的力量。在探究解决社会问题的途径时，他着眼于人事，关注的是人。因为关注人，所以儒家首先思考的问题是，人具备什么特征才成为人？换句话说，人与动物的根本区别是什么？对这个问题，你怎么回答？你可以在这里暂停一下，思考以后给出自己的答案。儒家对这个问题的回答是道德。儒家的道德包括二位一体的两个方面，一个是仁，一个是礼。仁和礼是孔子思想中最核心的内容。人的内涵非常丰富，它包含两个层次，一是与孝，爱父母；慈，父母爱子女；悌，敬爱哥哥；让，把利益和好处给别人等美德一样，是一种具体的品德。仁就是爱他人。由于人就是爱，因此在儒家推崇的诸德品德中地位最高，可以涵盖其他各种具体的品德。因此它还有另一个层次的含义，就是全德，是人所特有和必修的所有美好品德的总和。孝、慈、悌、让等诸德分别是人的原则和精神在不同方面的表现。后来经过孟子的进一步发展，儒家的仁爱思想明确为亲亲爱家人，人民爱所有人，爱物爱万物，就是以对于家人的爱为出发点，逐次外推，将爱扩大到其他人，以至无限广大的万物。儒家将这种爱人看作是一条最高的道德原则，是人应该追求的最高精神境界。在孔子的学生记录孔子言行的书《论语》中，孔子和学生有109次谈到人。孔子告诉学生，人一生都要把追求人作为自己奋斗和努力的方向。他从对待自己和他人两方面来教育学生如何实践人。以人律己，用人的标准约束自己，要克己，克服自己的私欲，修身，追求道德修养的内在提升，实现人格的自我完满。儒家关注个人自我生命的充实和对生命本质的反思，同时将自我与社会结合起来，认为社会要依靠道德修养高的人来治理，提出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提高自身修养，逐步实现家庭和睦、社会安定、国家和谐的人生目标，并认为学习是修身的基本方法。以人待人，用仁爱的心对待他人，要爱人。孔子提出了两个原则，一是忠，精心对待他人，己欲立而立人，己欲达而达人，就是说自己希望成功，也帮助他人去完成梦想，去做有益于他人的事。二是恕，从自己的角度体察他人的感受，宽容他人，己所不欲，勿施于人，自己不想要的东西不要强加给他人，不做不利于他人的事。可见孔子把他人与自己放在平等的地位上，既尊重他人，同时又成就他人。人作为一种最完美的德性，这种概念难免抽象，在实践中需要一套制度和行为规范来明确什么样的行为属于人，什么样的行为又属于不人。这套制度和规范就是礼。
它具体到社会各阶层、个人和社会生活的各方面，包括在日常生活中，夫妻、亲子、兄弟、师生、主客、君臣要遵守不同的礼节，在社交家居时要穿戴不同的服饰，并做出相应的举止，举行各种典礼时要明白它们的重大意义，并执行相应的具体礼仪，在治理国家祭祀时要掌握各种规章制度，并举行相应的仪式等等。简单的说，礼就是教导人们该做什么、怎么做，是个人、家庭、社会、国家的行为准则。每一个人，包括国君，都要遵守礼，否则就是失礼、无礼、越礼。孔子重视礼，主张把礼作为治理国家、管理社会的主要手段，但又强调礼不能仅仅是形式，其中必须包含着真诚的感情，人就是他的精神实质，失去了人就不是礼，礼与人不可分。那么礼与人结合的完美境界是什么呢？是和。儒家的和也是一个内涵非常丰富的概念，它可以用于指个人身心、音乐、人伦关系，包括夫妻、君臣、父子、兄弟，以及政治、社会各方面的和谐。孔子说，和而不同。与孔子同时代的另一位思想家晏子用了两个很好的比喻来说明和与同的含义。第一个比喻是做汤，同就是往水里加水，加的再多也还是水，做不出美味来。和则是用水、火、原材料、调味料，在厨师的调配下，水的多少、火的大小都恰到好处，各种原材料和调味料的味道融合得浑然一体，这样的汤才美味。第二个比喻是演奏音乐，同是重复一样的音符，单调的声音不能形成音乐，和是不一样的音符和谐地组织在一起，这样才会有悦耳动听的音乐。和而不同，就是在融洽的关系中不必强求双方完全一致，或者说以包容的态度接纳差异。论语中还说和为贵，意思是和谐最可贵。早在十三、十四世纪，儒家思想已经传入中国的近邻朝鲜半岛、日本和越南，在东亚形成了儒家文化圈，它的传播不是凭借武力，也没有传教士。在今天的世界文明对话中，孔子的思想仍然可以成为世界各国相互尊重、和平发展、构建和谐秩序的重要精神资源。在西安，你可以在关中书院等地方了解到更多有关儒家思想的知识，欢迎来西安旅游，欢迎来西安交通大学学习。